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小胖彬彬在美国，我是最懂美国税务的房产经纪彬彬。哎，我是最懂美国房产的税务师小胖。对，这回到了周末，我们干什么呢？周末我们去海边逛逛，对然后呢，顺道就路过了红龙。我们要给大家探店了，就是尔湾美食的探店。对，红龙开了挺久了，一直没有机会来，但是我来过，但是我没拍。对，我还没来过。对，我们这次呢，红龙呢，它有我上次吃的啊，有粤菜，有川菜都有。但是这回你可以看一看它到底有什么。对，行。然后呢，红龙呢是在Laguna Beach，然后呢对面就是海滩，然后还挺好的。你可以给大家介绍一下。那这条街就是Laguna比较繁华的一条街吧？对。但是我之前对红龙印象，我一直觉得它应该有景。但是今天来了之后，我觉得好像是没有景。它没有景。2楼有没有景？一会儿我们可以进去看一看它到底有没有景。Okay. 但是我这2楼是可以包场的。哦。这个就是红龙。他们装修里面还挺好的，看着很干净。然后红龙餐馆呢，它其实是3层楼，它的1楼现在是开放的，2楼呢是专门对 party 的，就是说如果你有一个宴会啊，或者是请客吃饭的人比较多的时候，2楼是能够对外营业的，但平时呢2楼不对外营业。对，而且它3楼那个 patio 就是那个。应该是能看海的，应该很舒服。对，但是3楼呢，他说只有夏天开，但现在天气太冷了，不在户外吃饭所以如果想来这里想用3楼的，可能大家要注意一下。那现在呢，我们来到了2楼，2楼的话，包场的话还是可以的，空间比较大，对，整齐的。3楼，3楼有个吧台，对，但是还没开似的感觉。对，他说嘛，吧台一般是晚上喝酒的时候在这儿嘛，对，中午也没人搁吧台喝酒嘛，对。所以晚上的话，的确现在的天气会比较冷，所以它没开放。但是如果是夏天的话，身后是海景，然后晚上在这喝酒。哎，咱们可以包个3楼，请我们的客人过来玩一下，还是可以的。那他们家呢菜单呢主要是广东菜为主，大家可以看它这边中文写的是顶级中国料理，但是英文写的是 Cantonese， 对吧？所以呢都是广东菜。然后烤鸭上次你吃了，我们这次没点，你一会儿可以给大家说一说它的烤鸭怎么样，对吧？然后什么花椒啊、鲍鱼啊、辽参啊，都是典型的广东菜，对吧？对，然后它人家还有一个经典的菜，我们上次喝了那个猪肚鸡，还挺好喝的。这次也点了，一会儿我们给大家评价一下。哎，谢谢。你知道这个凉菜是什么吗？是那个话梅小柿子。把皮包了，对，然后是那种酸酸的，就是你知道吗？我觉得他家不管怎么说，就是很干净，让人看着，是吧？就很舒服，包括用这些东西啊，就是干干净净的，对，舒服。你尝尝这个猪肚鸡汤，好喝不好喝？这是胡椒猪肚鸡，胡椒猪肚鸡，白胡椒，闻着就有强烈，就比较浓郁的那种胡椒的味道。胡椒的味稍浓一点，有点辣，但是味道很好。你尝尝那个话梅小柿子，我第一次来我都没吃出来，我还问人家我说话梅小柿子呢。它这个话梅汁泡得很透，反正吃不出柿子味儿。就好多人说做的不好吃他家，但是我觉得做的挺地道的，很多菜。这个菜就是话梅汁浸得很透。全是话梅味儿。点了那个我上次爱吃的花椒和鲍鱼，然后我们朋友点的是辽参。他家的花椒我觉得挺好的，就是那种大片的，比之前我推荐那家叫什么和什么来的，比那家的花椒要好很多。这个花椒，他家现在说是特价，就是这个鲍鱼片跟花椒合到一起，特价78，原来说是88。你看他家的花椒，我上次来我觉得他家的花椒是好的，是那种好的花椒，就是有那种不好的花椒吧，因为花椒不就是那个鱼的那个鱼票吗？对，鱼票。真的不好的就是那个鱼票就没有这个好吃的。
一如既往的好吃。哦，我是不太爱吃这个花椒的，但是跟别家比起来，的确这个花椒比较厚。它就是好的花椒，对吧？结果我们朋友，不是小胖不吃，全都给我们朋友了。妈呀，他这是啥？辽参。他这是辽参、花椒和鲍鱼。你给我们评价评价呗，你觉得好吃不？好吃啊，跟国内一样。真的吗？我在国内经常吃。你吃一口这个辽参，感受一下，好吃吗？嗯。你刚才吃完那个花椒，对，就是我们吃鲍鱼其实也吃了很多家的吃的海参啊，对啊，这个鲍鱼啊、花椒啊，这个汁调的确是。我觉得在洛杉矶算是最好吃的了吧？它这个汁是可以最好吃的，食材花椒来说的话，它是最好的。对啊，就是我在国内也吃过不少了，对，也是好吃的，对吧？然后那个花菜你觉得怎么样？腊味花菜，这个炸的不够干。哦，因为它是可能粤菜吧，你觉得就不够干，但味道呢？还行。那你就是不太满意。你尝尝。山药羊肚菌，羊肚菌也是我们特别爱吃的一个。咱们这位云南的朋友，你尝尝。云南的朋友最爱吃羊肚菌，好吃吗？它里面有山药，他把山药放在里面了。你尝尝。烫。哦，能看见小胖吃的时候，那山药都出来了。他是把山药打成泥，然后灌进去。哦。然后呢，这个羊肚菌稍微脆脆的、干干的。我是更喜欢吃口感那个湿润一点的菌类，那个炸的干干的，所以可能不太符合我们云南朋友的口味。你觉得呢？哦，那就我尝尝。因为他们羊肚菌不是野生的。已经吃不出来菌的味道了吧？但很不一样。啊，对，因为它把羊肚菌炸了，是脆的。对，跟我想的不一样。可不是吗？但是我爱吃，因为我特爱吃山药。啊，我觉得特别像那个，就是那种山药的冰糖葫芦。这是我们讲的广东猪手，也是我上次特别爱吃的金丝炒饭。来让小胖尝尝这猪手。那个服务员说这是他们特别地道的广东猪手，是吗？啊。以我的这个就是这个味觉审美啊，我觉得需要再咸一点。哦，那你但是很软烂，但是很软，就是说它很软糯，对不对？对，但是味道不够咸。你尝尝那个什么，你尝尝炒饭。炒饭你来吧，你的炒饭是你的拿手酱，到哪都是炒饭。反正我到哪都爱吃炒饭，因为你知道这个炒饭呢就很有讲究，因为金黄色的，就是它是拿那个带叶果锅的炒饭去炒的，就是还挺难炒的，因为我自己在家试过，就很难炒出这种颜色来。好吃的，我特别爱吃炒饭。尝尝这个猪手。炖的没得说，就是很软嫩。但是我跟你的想法差不多，因为刚才我没吃嘛，我觉得稍微有一点点淡。如果就是我忘了我在哪儿吃过了，它那猪手里有话梅有什么的，就是我觉得他这个要是把那个爆汁给它淋进去就好吃了，你知道吗？他们家爆汁真的是好吃。他们这猪手做的也不错，很清淡。看我们吃的酒足饭饱啊，那你比较推荐哪个？我就是觉得他那个鲍鱼辽参真的是就是洛杉矶能排到前3吧，我觉得。我一般不说排第1，对吧？我觉得是可以排到第1的。对，我觉得是好吃的啊。他那边在那边，但是这羊肚菌呢，就是可能因为炸过还是怎么样，就是，但是我爱吃里面那个山药泥，就它可能就是羊肚菌的味道少一些。可能是我的刻板印象，就觉得羊肚菌应该炖汤的会鲜一点，这样炸出来可能吃不到那个鲜味。对，就是感觉不太一样。然后呢，这个也挺好吃的，糯糯的，这个也是我喜欢那种广式的味道。我觉得就是 OK。对，它最好吃的肯定是这种。对。然后这最后我们点了一个南非干鲍，然后最后看一下这个杨枝甘露。甜点，你点的是什么？桃胶。它的杨枝甘露是西米牛奶和
芒果汁，没有芒果丁，尝一尝。够不够？哇，这个好好吃。芒果味很重，是不是很好吃？奶味差一点，是不是很好吃？我就觉得他家做杨枝甘露还挺好吃的。我比较爱臭美啊，所以就爱美。因为我服务员都说了，你有吃什么鱼胶，你有吃桃胶，还吃猪脚。不是，我不是特别爱吃杨枝甘露啊我到泰国都不吃杨枝甘露，而且好多我跟我朋友去泰国，他们吃那个叫mango 什么 Sticky rice，对 mango sticky rice 就是糯米芒果吧，我都不吃。对我基本上就是喜欢吃这个，但是桃胶我尝尝，因为桃胶也是美国嘛。泡的透不透？里头有没有核？哇，桃子味好浓，好好吃。是吗？你尝一口，你尝一口。我一会儿你拿我的这个尝一口。哎呀，你尝一口，我拍你。它这个底下还有一个椰底吧？对。好吃吧？好吃。我们多少钱吃这一顿？这顿呢？这一顿的话，怎么着也要700。没有。500。500。啊。然后500几？500。560。对，你看看每个菜价。600。对。600多。对。因为它鲍鱼嘛，鲍鱼那个。对，我们在国内吃也要。它这个鲍鱼就98嘛，等于鲍鱼它那个鲍鱼是最贵的。那个南非鲍98，对，其实其他的价格还挺好的，对吧？那好了，我们吃完了，对。然后呢，今天真的抱歉，因为上次我就是穿了一个。你干嘛？有英文单词的一个 T 恤，然后我们的一个客人的孩子看了，确实不太好，的确不好。对，你得注意。然后今天呢，我也不是故意穿这件的，因为我就忘了换了。本来今天咱们去爬山，对，没计划。对，也没计划说要到这儿就说要吃饭了。对。然后呢，我们吃完了，我是觉得说可以来。对，他的那个鲍鱼辽参，对吧？主要是鲍汁调的好。可以来尝尝。对，然后我觉得呢，就是如果您来冷宫那玩的话呢，咱们华人想吃比较正宗的粤菜，是可以来这家。那就是瓜尔之选。对，这边老外餐多嘛。对，可以来这家品尝一下。是的，对吧？然后，也尝试一下吃花椒、吃鲍鱼、看海景。我觉得感觉也不一定差，对吧？对。那这期呢，我们耳湾探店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我们下期耳湾看房见，拜拜。